这位是2岁女童，没有慢性病史，也没有接种任何一剂的新冠疫苗。8月30号的时候发烧哈，那当天有用家用快筛筛检是阳性，那也有到医院里面哈就医，那经过裁剪 PCR 阳性，有通报确诊。那隔天呢，因为就是说因为发烧持续，而且也有出现咳嗽、流鼻水、呕吐这些症状，再度就医哈到医院的急诊，那急诊这边就有安排住院。不过住院之后啊，隔天就是9月1号开始，就突然出现意识改变、心搏过速，或就是心跳太快，以及有高烧到39.8度的一个情形哈。当时就有怀疑可能是脑炎或脑膜炎，不过第一次做头部的电脑断层看起来是正常的哈，没有发现一些异常的变化。不过因为还是担心是脑部的一些影响，所以有转到加护病房哈。那也有因为呼吸窘迫的关系，有插管使用呼吸器，也给予了瑞德西韦、类固醇、降脑压药，还有这个免疫球蛋白等来治疗哈。不过，在经过治疗之后，仍然病况没有好转，持续恶化。那再度追踪这个头部电脑断层，就有发现有急性的脑病变以及脑压升高的一些变化。那不幸在9月3号的时候，因为这个多重器官衰竭而死亡。常这晚上啦睡不着觉啦，您很想要睡的时候身心放松啦，就会很需要这一瓶哦茶氨酸来调节情绪，同时还可以增强您的抗压能力。现在下定的话，记得打上我的这个折扣码 CTI 717，若愚帮你来打折。